太过分了！谁把我的小鸟偷走了？还骂我是大坏蛋！让我找到你，我一定要狠狠揍你！我一定要狠狠揍你！哎呀，比比东这么快就回来了，我得躲躲。我变成玫瑰花。我变成大西瓜。小强，西瓜也不长在树上啊，你这样也太明显了。哦，那我变成苹果。这下比比东肯定找不到我了。我变成石头。小五，你比小强还笨，石头怎么会有兔耳朵啊？哎呀，兔耳朵我弄不掉啊。算了，我变成小兔子吧，这样兔耳朵就不明显了。跑哪去了？我一定要抓到你！糟了，比比东过来了！我要变成最不起眼的东西。森林里大树肯定不明显，我变成大树。不行，大树目标还是太大了，被比比东找到肯定会挨揍的。对了，我变成影子，肯定不会被注意到。可恶，偷鸟贼跑哪去了？我一定要抓到他！竟然敢骂我！咦，这有只兔子，正好小鸟不见了，就把你抓回去当宠物吧。不要啊！小五，你怎么会在这？好啊，原来是你偷走我的小鸟，还写字骂我。不是的，比比东，我没有，我只是在你家门口经过，怕你误会我才藏起来的。别想狡辩，你手上拿的袋子里面就是我的小鸟。不是的，拿来吧你。哎呀，怎么全是垃圾啊？咦，这不是我昨天吃剩的零食袋吗？比比东，我看见你家门口有好多垃圾，就帮你收拾了一下。对不起啊，小五，是我误会你了。那你有看到是谁偷走了我的小鸟吗？我没看到，我路过你家门口的时候，鸟笼就已经空了。没事的话，我去扔垃圾了。那谢谢你，小五。小五很善良，不会说谎。那会是谁呢？咦，小五变的兔子都已经走了，怎么这个影子还在这里？这个影子肯定有问题，我踩。哎呀，比比东，你竟然故意踩我，你太坏了！好呀，567，果然是你写字骂我，还偷我的小鸟。不是我，比比东，你别冤枉好人。我哪冤枉你了？你看你手上还拿着油漆。比比东，我拿油漆是要去学校墙上画版画的。而且你看，我的油漆是紫色的，和你门上的红字根本不是一个颜色。这倒是。不对啊，你怎么知道我门上的字是红色的？你肯定去过我家。我是去看了你家的小鸟，可是我没偷，也没写字。对了，我走的时候看见小强也去你家了，肯定是他把小鸟偷走的。567，你冤枉人！糟了，小强，你快从树上下来，不然我就用石头把你打下来。别打我，我这就下来。比比东，567冤枉我，我没偷你的小鸟。小强，我不怀疑你偷小鸟，但是你昨天还劝我把小鸟放了，说把小鸟关起来太残忍了，肯定是你偷偷把我的小鸟放飞了。不是的，虽然我很想把小鸟放飞，可是我怕你揍我，我不敢放啊。你怎么证明不是你做的？没有证据你就赔我小鸟。对了，我去你家是为了找小雪借作业，是小雪送我走的，不信你问小雪。是吗？小雪，你过来一下。妈妈，你找我有什么事？小雪，你是看着小强离开咱们家的吗？是啊。对了，小强，我作业你拿走抄完了吗？抄完了。那我和你一起去拿我的作业本。等等我啊，小雪，把你作业也借我抄抄。奇怪啊，这么说小鸟都不是他们偷走的，那会是谁呢？太可恶了！小鸟被关在笼子里，太可怜了。比比东不但坏，还是个大笨蛋。我就藏在他身边，他都没发现我。我要把那些关在笼子里的小鸟都放出来，让它们可以在天空中自由飞翔。